特色儿童游戏场，这里很适合低年级学生游玩。单杠的高度很适合大班的柠檬，好厉害哦！对他来说得心应手。小弟加油！使出吃奶的力气向前进。加油！这个摇摇马好特别哦，跟一般公园常见的不太一样。这里有各种关卡，等你来挑战哦。这个年龄的孩子都勇于挑战，喜欢尝试各种体能活动，训练孩子的平衡感，达成目标也会很有成就感。你已经弃权。那这样就到终点了，这样就赢了吧。认识方向的跳格子稍微有点难度，但可以训练孩子的反应能力。这里真的超好放电，孩子们都玩得超开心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